知心的方式其实也都不太一样。知心的方式我可以把它列成四大方向。那他们给薪水的方式有四大方向，第一个就是时薪，固定薪水，固定薪水还要责任制，然后还有一个 case by case。那薪水计算的方式也有四种。薪水计算的方式有分成四种，我把它归类为四种啊。薪水计算的方式我把它分成四种。第一种是时薪，固定薪水，固定薪水责任制，还有 case by case。薪水计算的方式我把它分成四大种。第一种是薪水的计算方式，我把它分成四大种：时薪、固定薪水、固定薪水责任制跟 case by case 这四大种。薪水的计算方式我把它分成四大种：时薪、固定薪水、固定薪水责任制跟 case by case。那这四个有优点也有缺点，那就是看你自己喜欢什么，那对你哪一个比较有利，你可以跟他们谈，但是你这个也会去赢。薪水的计算方式我把它分成四大种：时薪、固定薪水、固定薪水责任制跟 case by case 这四大种。那这也会影响到你到底要怎么样报你的价钱的。薪水的计算方式我把它分成四大种：时薪、固定薪水、固定薪水责任制跟 case by case 这四大种。那各有优缺点，看你喜欢哪一个，你就跟面试官谈。那你如果谈一谈，那你要讲期望薪资的时候，这四个你报的也要不太一样，就是因为有优点有缺点嘛，那你就要看哪一个比较符合你，你就要跟面试官谈。